这一看迷你世界中的梅加，他把超能电磁炮狠狠地踩在了自己的脚下。有很多小伙伴告诉我，这个梅加他是真的梅加，错，其实他并不是真的梅加，他是一个冒牌货梅加，你们知道吗？众所周知，梅加非常的美丽，如果你也非常喜欢梅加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在梅加行走的时候，我们是看不到任何脚印的，并且在他的身上也没有飘散着身体特效，但是官方大大却在简介中明明写到，他的身体特效是身上飘散着闪耀的星光。你表情包中的第一个就是此时梅加的心情，小伙伴们把它发出来，我们看一下。所以他如果是真的梅加，那么他的身后一定是有星光特效的，并且我和学姐发现，迷你世界中的柔柔女孩和梅加一样，都是拥有身体特效的。她的身上飘散着金色的颗粒，我们是可以看到的，静止状态也可以看到她的身体特效。并且我和学姐发现，花小楼也和梅加一样，也是拥有身体特效的，身上散落的是朵朵桃花，我们在游戏中也可以看到身上飘散着桃花特效。但是唯独梅加就非常的诡异，小伙伴们你们看，身体特效根本就看不到，所以说它并不是一个真的梅加，它是冒牌货梅加。如果是真的梅加，游戏中一定可以看到身体特效，你们知道了吗？